至少我不会再犯了，就辞职。前立委郭正亮将立委郭立雄民进党不分区立委缺额，不过郭正亮今年二月曾因酒驾被逮，遭外界质疑是否适合。郭正亮发誓不再酒驾，不然他就辞职。很有魄力，不错哦。有网友说，这好像是长生不断位的老公发的誓，赌徒剁掉手指头，照赌不误。重点是酒后不开车，开车不喝酒，难免聚会时喝个一两杯，喝酒绝不是坏事，不过酒后开车肯定坏大事。江春南就是因为酒驾丢了官位，失去驻新代表机会。酒驾是非常非常非常糟糕的行为，大家都不可以酒驾哦。